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范例1，他说啊，查表求这个 log 3.18等于多少啊？还有要顺便去求 log 3180跟 log 0.00318等于多少啊？那请同学现在马上查表查一下 ，log 3.18等于多少？164啊，5024啊，5024啊，0.5024。有没有没查出来？没查出来的跟旁边看一下，看看怎么查。好，都可以哦。好，不要害羞哦，不会有长到这旁边。好，那我们要来求第二小题要怎么求？第一小题已经查表了嘛？那第二小题呢？log 3180要怎么算？你已经有3.18了，log 3180是不是可以写成 log 3.18乘以多少？12。好，你看哦，这个现在的小数点是在这里，那刚才的小数点是在这里，移动几位？3位。所以你把这边变小3位，所以这边要放大3位，对不对？所以就乘以10的3次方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边移动几位变小了。好，变成3点多，那你就这边就放大。同样，如果这边是放大，那这边就要变小。好，所以它就会变成呢 log 3.18乘的就变加的，好，加的就是10的3次方就是多少？3，对，好，后面这个就是3。那前面这个呢是刚才的0.24，好，所以这个算出来答案多少？3.5020，可以吗？没问题。好，没问题。我们看第3小题。那 log 0.00318可以写成 log， 我们有的是3.18嘛，就换成3.18，再乘以多少？10的负3，对吗？好，就是说你现在是在这里，那刚才3.18是在这边，所以你是现在本来这么小，1、2、3变大了3位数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这边变大了以后，这边就要变小，好，要乘上10的负3，让它还原。好，那现在这样子的话，一样乘的变加的 log 10的负3，所以这个就等于0.5024加上负3。对吗？好，那所以这个答案是等于多少？负的2.4976。好，那等一下，来，这个我们前面这个地方是一个正的整数加上一个正的小数，那这个正的整数我们把它叫做首数，这个正的小数把它叫做尾数。好。正的小数的部分，这是尾数；正的整数这个地方，叫做首数。其实你只要先找到一个正的小数，然后加上整数，那个整数就是首数啦，不管是正的还是负的。但是你的尾数一定要正的，尾数一定要正的。那首数可能正的，可能负的。那我们就来看这个第3小题，这个谁是它的尾数？这不是它的尾数哦，因为这个是负的哦，这是负的，所以谁是它的首数？尾数是这个哦，它是等于一个正的小数加上一个整数，所以这个才是尾数哦。在这边这个是尾数，那它这个就变成它的首数。好，那这里，所以以后你看到负的时候，问你说它的尾数等于多少，首数等于多少，要先把它还原变成正的小数加上一个整数，那这样这个才是尾数，这个才是首数。那其实当然这个就一定会变成，它会多负1了。那这里一定会变成用1去扣掉这个小数，这样可以吗？然后这些东西，它为什么要去讨论说，这个叫尾数啊，这个叫首数啊？是不是首数跟尾数有什么特别的应用？真的有。
加一个零的话，如果我这边加两个零啊，加两个零的话，那这边就加两个零，这边就会多两个，对不对？那这边就多两个以后，出来这边就会加2，对不对？那这前面是不是一模一样？所以它最后的答案只有差别在哪里？手数嘛，它的尾数有没有变？没有变呢。虽然我多加了好几个零，但是它的尾数都不会变。尾数跟你有关的是这些数字，跟你的位数没有关系。尾数跟你的位数没有关系，跟你的这个数字有关而已。那你的位数呢，就跟你的手数有关而已。所以像这个呢，刚才这个是4位数，它是手数是3。如果把它变成2、4、6位数，它的手数是5，有没有？好，你看哦，所有的一个介在1到10之间的数，它的那个取出来的值，一定是一个介在0到1之间的小数，就是所谓的尾数。刚才讲到了那个 log n 啊 log n， 如果 n 呢是介在1到10之间，那 log n 其实会介在哪里？那这个取 log， 这个也要取 log 啊。log 1是多少？这个log 10，是不是？它是不是就介在0到1之间？所以它就是一个正的小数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只要这个 n 介在1到10之间，那它求出来的这个值，所以你的那个对数表有没有？除了有个0000之外，除了这个0，其他的都是刚好是0、1之间的小数。好，所以这边就是一个小数的部分。好，那这个去乘上10的很多次方，那很多次方如果是5，就是会乘上，就是会加5了哈。最后出来就会加5。如果是3就会加3，如果是100就会加100。如果手数是 n， 那它出来就会这边的，这边乘以10的 n 次方，这边就手数就是 n。那我们就要问说，比如说10的3次方，一个 n 是介在这个1到10之间，那乘上10的3次方，请问它几位数？好，那这个事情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说 n 既然是长这个样子的话，那 n 乘上10的3次方也会介在它跟它乘以10的3次方之间，所以这个 n 乘上10的3次方这件事情，我把它写大一点原本1小于等于 n 小于10，那我 n 乘上10的3次方之后呢，你这边1也是乘上10的3次方，这个10也是一样乘上10的3次方，对。那所以呢，这个数呢就会介在10的3次方到10的4次方之间。那10的3次方到10的4次方之间的数，请问它是一个几位数？4位数，因为这个有几个零，3个零再加一个1，是不是就变4位数？好，那如果它是5位，如果是乘以10的5次方，那它就是 n 乘以10的5次方，就会介在10的5次方到10的6次方之间，那它会是几位数？6位数，因为它这个有几个零，5个零加一个1是不是6位数？它还没到7位数，这个是7位数，还没到，所以它就是一个6位数，大家知道吗？所以它的手数如果是 n 的时候，像3的话，它就是一个4位数；5的话，它就是一个6位数；n 的话，它就是几位数 ？n 加1位数，因为它会介在10的 n 次方到10的 n 加1次方之间。那这个有 n 个零加一个1，所以它是一个 n 加1位数，这可以吗？没有问题。好，当你手数等于 n 的话，手数等于 n 的话，正的正的，手数是正的，大于等于0的话，那它的位数就是 n 加1位数，这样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有关于这个小数的部分，其实它会跟第几位不是你有关，那这个我们下一次再讲。